水人，我要带你去玩森林冰火人。森林冰火人第2部。我靠，会玩吗？素材了，太好了。来，可以啊，辛苦。开。没想到吧？我要把麦关了，看一下我们的配合默契，知道吗？配合默契。挑战全网最这么难？这啥呀？这是？我是火人，我现在我是火王，他是水人。哦，我是火人，还有点不适应啊，我一般都是冰。此时我还在疑惑为什么过不去。过来。哎，go，不动你了。哎。他突然倒在我面前，感觉就像踩到甲沟一样。狡猾的兵刃等着一会儿被我整治吧。谁过来？需要捡完所有宝石才能通关。冰娃火王，我不是冰吗？哎！哦，我是火王，我是火王，看错了。嘿嘿嘿，看你下次还敢不敢斗我了？你他！所以你再搞我点死东西。等我之前。